玉泽，举起双手，跟我回去。阮不是我杀的。 别打！放手！别让他反抗！不要再逼我！我活着就是为了等这一天，不能放弃啊！我们有必要再到案发现场搜查一次。没错，他在那里逗留了这么久，或许会留下一些蛛丝马迹。这次我们一定要扩大搜查范围。好，大家准备，10分钟后出发。 Yes sir。 madam，我接受是2楼。这个女人叫林正怡，一定是张宇哲派她来跟踪我的。她应该看到那张照片了。那张照片不代表什么，也不能证明你是照片里的孩子。张宇哲应该查到我当年的事情了。那又怎么样？他能指控你什么？你说的对，都是我一时撑不出气。我不应该对付林正怡的，我太冲动了。如果你现在杀他灭口的话，很快就会被人怀疑的。怎么？还需要我帮你想办法吗？你到什么时候才能自立啊？我知道该怎么做了。怎么样？还没有发现，我到另外一边看一下。等一下，宇泽是不是叫你帮他查8年前离踪案件？我不知道你说的是哪宗案子。死者叫范卫忠，是他以前的女朋友。你是我们当中最精通电脑的，
我想他一定会找你帮忙。社是有叫我帮他查过一些东西，可是我不确定是不是你所说的案子。我觉得他最近有点不寻常，你也看出来了。我是担心他出了事。他跟你说了什么？什么也没跟我提起过。我问了他，他不肯说。我想，他应该有什么苦衷吧。我知道大家想帮他，他却把我们挡在门外。我们现在只要等他自己说出来。好，继续找吧。Madam， 其实我还不确定，不过我跟明维都怀疑，社可能得了重病。火车停泊的地点有发现。丢弃在油桶内的物件都已经很残旧，而且被损坏，唯有这些是完好的。这些东西还这么新，应该是不久前才被丢弃在这里的。凶手把死者杀了以后，需要肢解尸体，然后还要把尸体藏在墙洞内，接着还要补墙、油漆、粉刷，这些都是他需要的工具。再加上这里距离案发现场并不是很远，所以有70%的可能，这些物品是属于凶手的。尽快把这些物件送到法政组。小曼，想到什么？疑犯部署的这么周密，怎么会把这些东西丢在这里呢？这些物件丢弃在这里毫不起眼，原本第2天就应该送到垃圾场去。要不是你昨天来这里寻找失踪的黄国强，根本不可能发现尸体。如果不是有命案发生的话，这些东西根本就不会有人注意到，所以不能说是凶手的疏忽。再怎么精密的计算，也算不到运气。我只能说，我们这个凶手运气太差了。没有人可以不停的干案，却永远不被揭穿的。找有事吗？蔡志斌先生，我们现在怀疑你涉嫌一宗谋杀案。谋杀案？小曼，到底发生什么事啊？蔡先生，请你合作。对了，今天无意中在家里找到这样东西，我相信是窃听器吧？你在哪里找到的？我在修理音响系统时，发现它就藏在喇叭内。其实这2天我已经观察到了，有人暗地里监视我、跟踪我。本来我以为只是我自己多疑，可是我找到这窃听器之后，我很肯定的是，有人要对付我。我们必须进一步的调查，才能证明是否有人监视你或跟踪你。除了这个，有没有找到其他可疑物件？没有，不过你们可以搜查的仔细一点，或许可以找到更多这类的物件。Madam， 林女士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有没有觉得哪里不舒服？我为什么会躺在医院里的？有人见你昏迷在路旁，所以把你送进来。
你等等，我去叫医生来为你做检查。喂，打包。你在哪里？我现在在医院里，不过你放心，我现在没事了。发生了什么事？我刚才从屋子里出来后不久，在巷子里被人家弄晕了。当时有人看到我躺在路边，就把我送进医院了。袭击你的人可能是敌人。对咯，我也是这样想啊。他一定是发现自己的全家福照片不见了，所以才倒回去拿。当时他一定是看到我从那里走出来，他一定是担心我挖出他的秘密啊，所以才把我弄晕的。不对嘞。他应该是想把我干掉，但是为什么又放掉我啊？那你等我，我现在去找你。不用了，不用了，我已经没事了。医生帮我做了检查，说我被人家打了麻醉针，现在已经没事了，我已经可以出院了。好，那你小心一点。OK。你认不认识这名男子？不认识。他叫黄国强，在3月11日晚上被人谋杀。3月11号晚上9点半到3月12号早上7点，你在什么地方？在家。谁跟你在家？就只有我一个人在家。是吗？这些物件是不是你的？不是。不是你的，为什么你的指纹都在上面？我不知道你们从哪里找到我的指纹，但这些东西根本不是我的。我告诉你，你杀了黄国强之后，你在现场肢解尸体，之后你把他们塞进一个墙洞里面，然后你补墙、油漆。你做完这些事后，你就把这些事物丢弃在一辆货车上的油桶内，对不对？张警官，就算你能证明这些工具是属于我的，你也不能证明我是凶手。因为事发当天，我根本不在案发现场出现过。如果你不在现场的话，这些东西为什么会出现在那里？或许有人故意把这东西留在案发现场，目的就要制造假证据来指控我呢。90%的杀人犯都说自己是无辜的。你是律师，你应该知道证据就是全部。就算你捏造事实，你也帮不了你自己。你会这样子就能指控我吗，张警官？我告诉过你，我不是凶手。不管是黄国强还是范慧忠，都不是我杀的。蔡先生，如果你没办法拿出不在场证据，这些证物足以证明你是嫌凶，我劝你还是跟我们合作，把事实说出来。你们在我家里找了这么多的针孔摄像机跟窃听器，难道不觉得奇怪吗？这件事我们一定会查清楚。不过这好像跟黄国强的案件无关。小满，我建议你先把监视我的那个人找出来，或许他可以证明我不在现场的证据。你说是不是，张警官？法证组已经验证了手套里找出了毛发，经过 DNA 核对，是属于敌人的。看来他现在已经无法否定这些证物不是属于他的，也没有不在场证据，他应该跑不掉了。不过刘彩英不认识敌人，也确认从来没见过他。或许刘彩英根本不知道敌人跟黄国强见过面。我们从这个方向着手，一定可以查到线索的。可是从敌人家里找出来的针孔摄影机和窃听器又是怎么回事？可能根本是敌人自己装置的，目的是要我们相信有人要对付他，甚至栽赃嫁祸。这人没有说谎。
我已经查出，的确有人在暗中监视他。这个人可能制造假证据来指控 Dylan 谋杀。你们觉不觉得刚才 Madam 看着色说的那一番话，好像在暗示什么？我觉得有80%的可能，Madam 已经知道了事情的真相。Sir 是不可能监视 Dylan 的。我不相信色会这么做。不过我了解 Ma'am， 如果他没有把握的话，是被说出这一番话的。我相信色。志云，我现在100%的肯定，爱情是令人盲目的。他是单恋，不止令人盲目，还失去了判断力。你们有完没完啊？总之，在事情还没查出真相之前，我绝对相信色。在 Dylan 家找到的针孔摄像机和窃听器是你装的。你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你一直暗中监视他，而且你怀疑他是杀死发会中的凶手。那又怎么样？我希望你能主动地说出来。你想说什么，就直说吧。好。案发前，你私自潜入 Dylan 的家搜查，同时装了摄像机和窃听器。这类型的摄像机和窃听器，只能在短距离内传递影像和声音，所以你必须藏在 Dylan 家附近监视他。你在 Dylan 的公寓外附近找到一个最佳的监视位置，就在正对面的地方有另一栋公寓，正好和 Dylan 所住的楼层相对。郑先生，我是重案调查组顾小芳。我查到3楼的一个单位最近租出去，从屋主口中知道，这个人只租用1个月的时间。是不是这个人？对，就是他。我已经跟屋主确认，你就是朱可。我的确是监视他，可是这也证明了我怀疑他是对的。先把你监视 Dylan 的录影交出来。你在什么时候开始监视他？3月12号。案发当时 ，Dylan 的确在家，这是他的不在场证据。不可能，我确定是在3月10号进入他房子的，怎么会这样？如果不是你，慧中不会被杀，是你害死慧中的。你不可能爱慧中，你是杀慧中的凶手。真正害死慧中的人是你。在我后面的这段时间里，也能进入公寓，在录影片里动了手脚。原来迪伦一直在假装没有察觉我在监视他，
他要利用我当他的时间证人。我太大意了，竟然没有发现他修改了录影的日期。你不相信我，对吧？我只相信眼前的证据。这些片段确实记录当天晚上的时间和日期，也证明 Dylan 没有出现在案发现场。所以，你是怎么找到那些证物的？你太想指证 Dylan， 却找不到证据。当时你有足够时间把证物放进邮筒里。至于在证物里找到的指纹和毛发，就不难解释了，因为你曾经进入 Dylan 的家。可能找不出证据，所以收集他的指纹和毛发，以防万一。就算我没有证据，我也必须要这么做。到了这个时候，你还不肯承认？他们到底在谈什么？这么久还不出来？想知道吗？自己进去问。敏威，你真的要进去啊？现在这种情况，你最好不要去问。我真不明白为什么 Madam 会怀疑 Sir。我们跟 Sir 一起工作那么久了，大家都很清楚他的为人，他不可能知法犯法的。Sir 是你的偶像，你当然不会怀疑他。不过最近他的举动真的有点怪。不会啊，我觉得 Sir 跟以前还是一样。怎么可能会一样？Sir现在生病了，他判断力出现问题的话也是很正常的。Sir怎么了Sir好像长了脑部肿瘤，我已经告诉Madam了。你这个不守信用的书呆子，不是要你保守秘密的吗？我也是为了他好。大嘴巴，大嘴巴！我联络过 Dr. Chan， 他已经告诉我你患上脑肿瘤的事，也解释你的情况。玉泽，你不应该瞒我们。我明白你想利用剩下的时间逮捕 Dylan， 不过这个办法是行不通的。我很确定Dylan就是凶手。我很想相信你，不过你根本没有证据。再说，在这种情况下，你很容易做出错误的判断。我只需要多点时间，我一定能够查出真相的。你不记得什么时候开始监视Dylan，证明你的记忆力已经有问题了。你也分不清什么是幻想，什么是现实，才会说 Dylan 改了片段的日期。玉泽，你的情况很严重，不要再逞强了。我很确定我是3月12号到他家里去。如果你当我是朋友的话，就保守秘密，让我完成这件事。你已经不适合继续工作，我希望你可以主动申请停止，医好你的病。你现在接受治疗还来得及，不要放弃。
江姐，我真的很后悔这样对你们，请你们原谅我。我该死，我是人渣，请你们原谅我好不好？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一定不会让你们这么痛苦的。法伦，这是你帮宇泽查的资料。刘志炳，刘志炳，当年是不是敌人收买你，叫你帮他顶罪的？方慧忠不是你杀的，对不对？你撑着点，凶手是谁啊？宇泽，宇泽，举起双手，跟我回去。人不是我杀的，你必须看医生，跟我回去再说。我亲眼看到他被人杀的。跟我回去。宇泽，放手！不要再放开我！你不要再逼我！我们去回去这件事，我活着就是为了等这一天，不能放弃啊！宇泽，你没事吧？小曼，让我完成这件事。宇泽，宇泽！
色的情况怎么样了？医生说要尽快切除脑肿瘤，要不然有生命危险。手术的成功率高吗？就算手术成功，他没有办法恢复最佳状况，甚至无法跟正常人一样生活。他的生存机会这么渺茫，难道真的没有其他的办法可以救到他吗？你们先别气馁，现在还没有到完全没有希望的地步，只要动手术就有机会了。不过他没什么亲人，谁能帮他做决定？宇泽之前授权给大包，万一发生什么事，他可以做决定。我也不知道，你们认为他应该动手术吗？现在动手术，他还会有一线生机的。让我再想想吧。你不能再犹豫了，他的情况现在很危急。现在最重要的就是让他活下来。是啊，你们先让我冷静一下吧。大宝，我知道现在要你做决定，让你很为难。不过我们真的没有别的选择。宇哲如果要做这个手术，他早就自己去做，做梦还要等我来做这个决定。他根本没有能力做出正确的判断。你真的认为让他动手术是对的？就算手术失败了，至少我们知道我们尽了力。那我们以后不用永远问自己，为什么不给他活下去的机会？医生说过了，就算手术成功让他活了下来，他也会变成半个白痴的。我太了解宇哲了，与其让他这样活着，他宁愿死掉算了。他会度过这个难关，我会负责照顾他，帮他复原。那如果他好不起来呢？我不是害他痛苦一辈子？难道你想眼睁睁看到他死去吗？我不相信你忍心这么做。做也死，不做也死，为什么要我做这样的抉择呢？我不想再做这种决定，要做你自己去做。我根本没有权利，我的决定就是什么都不做。你怎么可以逃避责任？我之前做了一个决定，结果把洪朝书送去天堂。你现在要我送宇哲上路吗？你说的很容易，很简单。我也知道我痛苦，对不起。宇哲让我做这个决定，是因为他相信我不会勉强他。那你想怎样？让我好好想一想吧。我很确定敌人就是凶手。我很想相信你，不过你根本没有证据。我只需要多点时间，我一定能够查出真相。不要再逼我了！我必须回去这件事。我活着就是为了等这一天，不能放弃啊！老婆，江姐，我真的很后悔这样对你们，请你们原谅我。我该死，我是人渣，请你们原谅我好不好？如果可以的话，我曾经帮过一名家庭暴力受害者打官司，这个网站是他介绍我看的。你对这个网站知道多少？其实我不太了解，但是我知道这个网站是一些受到家庭暴力受害者一起开设的。
他们主要的目的是希望能够互相扶持，鼓励对方振作起来吧。这是最近被杀的死者，我们查出他生前虐打家人。这个片段是他被杀之前录的，显然凶手杀他之前，逼他在镜头面前赶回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说，凶手一定是网站的会员？我们要查出是谁把这些片段上载到网上，就算他不是凶手，应该跟这个案件有关。抱歉啊，我只是曾经浏览过这个网站，跟里边的会员没有认识，也没有交流。没关系，想起什么随时联络我。我没想到张宇哲竟然侵入我电脑，他不择手段想诬赖我杀人，这种做法太可恶了。我决定会控告他。没有这个必要了。他患上重病，可能活不过3个月。他是因为患病的缘故，才会做出妨碍司法公正的事。就算他活下来，也会面对警队的处分。没想到他还发生这种事。算了，我也不想继续追究这件事情了。拜拜。我已经问过 B 组的同事，不过他们说在场的目击者不能确定刘志炳是怎么被杀的。当目击者发现命案发生时，色刚好在刘志炳的身边，可是这也无法确定色就是杀人凶手。为什么色看见你的时候会突然逃跑？我觉得他不是在逃跑，而是在找人。所以他很可能看见刘志炳被刺杀的经过，追的是真正的凶手。只可惜，他现在已经没有办法告诉我们事情的经过了。Madam， 我查过刘志炳的手机通话记录，这是最后一个打电话给他的人。原来是色联络刘志炳到现场的，为什么他要这么做？这样可以证明刘志炳和 Dylan 有关系。你怀疑色故意设圈套来陷害 Dylan？ 于是为了达到目的，已经到了无所不用的地步。这应该是他的计谋。不可能，我不相信色会是杀人凶手。我们一定会查明真相。不过，他现在的情况……宇哲，你告诉我应该怎么做？如果不是宇哲，我到现在可能还在混着过日子，也不知道自己活着是为了什么。老实说，这些年，他也帮我度过很多难关。其实，就像是我自己家人一样。我记得宇哲曾经跟你说过一句话。没有人可以放弃你，只有你可以放弃你自己。宇哲不是一个会轻易放弃的人，他还有这么多未完成的事。我相信，他不想就这样离开的。无论如何，我们不能剥夺他继续活下去的机会。
只要有一线希望，也不要放弃。不管结果如何，我跟你一起面对，这个责任我们一起扛。好吧，我们就跟命运搏一次。等一下。